刚看到这些画面，很多家长肯定很心疼了。不过，其实很多意外是可以避免的，危险物品记得都要收好。苗栗有一个1岁大的男童哦，因为严重咳嗽将近5天时间，被家人送到医院去检查，结果医师一看 X 光不得了了，发现男童的腹部竟然有订书针的影像，研判这个男童是不小心把订书针吃下肚。如果说没有及时处理，很可能引发肠穿孔。1岁男童因为5天以来咳个不停，被带到医院照胸部 X 光，结果眼尖的医师发现肠道里面有这么个2头尖尖，中间一根的东西卡住了。医师研判这是一个用过的订书针。这尖的部分，当然这个都会觉得它这个是不是会这个划破肠道啊，它肠道受伤啊，或者是甚至穿出去，这叫肠穿孔。由于男童没有腹痛症状，医师研判订书针被肠道食物包围，没有立即危险。男童吃了肠胃药之后5天，订书针就排出体外。医师表示，像硬币、回纹针、弹珠、电池等物品，婴幼儿最容易误食。一个不小心没有眼睛闭，他真的就塞到里面去了。绝对不会让小朋友拿到，他一定不会拿到。专家提醒，婴幼儿活动的空间内，家长要特别留意，不要让幼儿随手拿到这些小物品。如果发现小孩有不正常哭闹或是肚子痛的现象，一定要尽快就医。华视黄楚阳、钟宇、吴少清苗栗报道。